刘逸婷是参加我们第二次那个预赛初赛的，对不对？第二天的，好，简单的自我介绍一下。大家好，我叫刘逸婷，来自台南永康。台南永康跟我一样，之前我也住台南永康，有很大的那个亲友团在哪里？两桌哎，很厉害。为什么你感觉好像跟他们不熟一样？很紧张是不是？看到会紧张。看到谁会紧张？他们都会紧张。看到他们都会紧张。哇，我觉得最紧张的应该是那一只吧。那一只我六点多来的时候有彩蛋，哎呀，我把手要摆啊嘞，把想说过去拜一下，因为他那边彩很久，他是真的是为了要来拍你的嘞哈，对不对？那在你已经参加过初赛了，这次还会紧张？会啊，还是会啊。可是我们评审老师说紧张什么都没有了，所以好不好？今天加成的三分之一拢是猎人啊，当做自己的演唱会，好好的表现一下，好不好？接下来初赛的时候是唱《我还能爱谁》，那接下来要唱这首更高难度了，关喆的歌曲《想你的夜》，来掌声鼓励我们的卢逸婷。We'll be right back.